大家好啊，欢迎来到老王 DIY。今天跟大家说一下怎样更换洗衣机密封圈。看看这个洗衣机呢是上下安置的，上边是烘干机，底下是洗衣机。我们就用这几个工具就把它换好了。要准备2个木头块，再加上几把钳子。这个密封圈啊，我们呢先把它拆下来啊，因为我们不用拆面板，也不用动一个螺丝，我就整个的密封圈就能更换完。大家看我怎么做。先把这个密封圈的这个弹簧拆下来，拆下来以后呢，把第一道这个弹簧呢第一道的这个密封弹簧把它拆下来。完了呢，再拆啥呢？就底下这个排水口，排水口这个簧呢是胀簧，把它捏下来就行了。小钳子不行，换一把它长钳子，捏下来往下一怼就可以了。把这口和这个排水管给它分离开，要不然你这个密封圈拿不下来。我们用扁铲呢，把这个胶圈胶管给它退下来。好，这样呢就用手一退就下来了。好，退下来了。这是第一道的这个弹簧卡簧下面呢拆第二道卡簧。第二道卡簧呢在里面藏着呢我们可以看到，用手摸到。拆这道卡簧的时候呢，用那个长尖嘴钳子就可以了。我们因为它是弹簧嘛，你稍微的往反方向一拽，这个卡簧就掉下来了。卡簧一下来，这个密封圈就下来了。我们首先用木头块把底下这个洗衣机这个胆顶上以后呢，上面呢我们就可以伸手了，要不你手伸不进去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用尖嘴钳子把那个卡簧掐住往一面一拽，这个卡簧就下来了。看看是不是就下来了？这是第二道卡簧。第二道卡簧呢和这个密封圈同时就可以取下来我们把这卡簧取下来，这个密封圈也就取下来非常简单。我们不用拆面板，也不用拆这个什么仪表盘，也不用拆这个门什么东西都不要拆。有的人还要拆这个配重体，都不要拆。看着没？就这个卡簧边它是专门卡这个第一道密封圈的这卡槽。我们把那个新的那个密封圈拿了以后呢，先把它摆正把那个排水管朝下，把这个卡槽呢，这个密封圈的卡槽卡到洗衣机的卡槽里面，都把它卡好。卡这个卡槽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注意啥呢？就是用手把它摸到，一定要卡到里面。这卡进去了。卡到里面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下头一道卡簧。我们头一道卡簧只要卡上，第二道卡簧就非常好操作了现在我们都不要拆这个面板，什么都不要拆，一个螺丝都不要拆。看着，我们就把这个密封圈给它更换完。现在我们下完这个呢，就下头一道卡簧。下头一道卡簧的时候呢，我们呢要把它顺到这个密封圈的外侧这个密封圈呢，下头一道卡簧是非常难下。看着，我们也用木块把它顶上以后呢，我们上面呢就有缝隙。有了缝隙以后呢，我们手可以伸进去以后呢，我们把卡簧把它卡到
这个密封圈的卡槽里啊，一定要卡到卡槽里，要不你这卡簧不够长，你就拉不上它啊，你这个卡簧卡不上。所以卡它的时候呢，大多数呢就是用手摸，但是呢剩最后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哈，还要差一节，因为它有弹簧嘛，所以把这个弹簧拉开以后呢就挂上就行了啊，一定要挂到这个卡槽里面啊，这个不太好卡啊，不太好挂这根簧。我们挂这根簧的时候，有的时候呢还要用一个小铁丝儿把那个卡簧呢搁手拽着点，因为一个人操作嘛，就比较难操作。拽上了以后呢，我们用尖嘴钳子把这个卡簧给它挂上，看见没？不太好挂。挂上它以后呢，我们再把这个那个小铁丝儿给它卸下来啊。我们挂上以后，再把那个就像咱们做活的针穿根线似的啊，把那个线再拆下来，把这个铁丝再拆下来，拆下以后看着没？把它用钳子推到这个卡槽里面，一定要在卡槽里面哈，上下左右这个四周我们都要检查，搁手去摸一摸它，要检查完先把这个铁丝拽出来啊。我摸以后呢，我们再把这个下水管啊上。下水管呢，它这个弹簧呢是胀簧啊，我们把这个下水管穿上以后呢，胀簧往上一拉就完事儿了。看着没？在这个卡簧这个水管哈，上边这白的是水嘴，底下这黑的是水管，把它俩插上。这个也都不太好操作，所以我们不卸这个前面板的情况下，操作这个呢是比较不太好操作的，但是也可以操作。你要是卸面板呢是非常麻烦，你这个呢有半个小时时间呢我们就搞定了，卸面板2个小时也搞不定，而且非常难做，因为上面是干衣机，下面是洗衣机，看着没？这个胀簧，我们把这个簧啊，胀簧的两侧给它掐上以后，看着这个簧不太好掐啊，不太好掐。看着掐上以后呢，把这胀簧撸上来，一松手，这个簧就胀住了啊，这个水管和这水嘴就接在一起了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把第2道卡簧再给它上。这个密封圈啊，2道卡槽，这是第2道卡槽，看到没？第2道卡槽呢就好卡了，好操作了。我们都把它卡上，都把它卡上。这个第2道呢就容易操作了，因为它在外面嘛。第1道比较难操作，因为我们在操作的过程中呢，稍微细心点，就好办啊，就能成功。这样呢，我们呢省工省时啊，非常省时间。要不然呢，就要把上面那个干衣机拿下来拆下来，把这个洗衣机呢还得拽出来，拽出来以后呢，还得把先把仪表盘卸下来。仪表盘卸完呢，卸前脸，卸完前脸卸，这个再卸这个配重铁，这么样一转起来，就要2-3个小时才能搞定。啊，这样我们用这个办法，就半个小时就搞定了，啊，就可以操作完毕。看到没？现在卡上以后，我们把这个簧勒上就行了。看勒这个簧非常简单，我们往上一套，用钳子在这头一拉一拽，这个簧这不就有空间了吗？不有空间了吗？往上一上一怼，完事儿搞定。这个实践证明啊，
只有想不到，没有做不到的啊！你想到这儿，你去做，一定能成功啊！看一下，这非常方便。这样呢，上边这个干衣机也不用往下拿，下边的也不用拆前脸，也不用拆这个仪表盘啊，非常方便的就把它做了。好，今天就到这儿吧。喜欢的朋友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